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高虎，祝英皇体育的朋友们开心快乐，红红火火，都能够在英皇体验到精彩的人生。欧培平均初值，亚盘初值-0.5%，搭配高强中弱。目前亚盘和初值统一还是平半，水位配置变成中高，机构给出客队优势，平半未变，一切正常。水位变化，主队由高到低暗示防范之意，客队由低到高有阻上之意。基于机构一暗示一阻击和给出客队优势的操作，我判断主胜。那再来分析大小球，和前一场差不多，都是初值 2.5 高中二年二月五日中高的设定，目前也是没统一，大多数 2.5 高中两三加二年二月五日中高。这么看来，和上一场有什么不同呢？这场客队给出优势，在不讨论胜负的情况下，2.5 的大小球预示着客队会进球。如果客队不进，只有主队0.3%以上才能打出大球。虽然不能排除这种情况的可能性，但概率极低，因为0.5%的优势机构没有变动。客队不占地利的情况下，这本身就是机构对客队的认可，但也是谨慎的认可，毕竟主队主场进球的概率也很大。那 2.5 的大小球大球高水，就不像上一场那样暗示主队胜出，而是基于两队都有进球的考虑。大球高水的配置，我认为是阻止大球过热，搭配二年二月五日大球中水防范，就理所当然了。综上所述，我判断客胜，双方进球搭 2.5。比分1/2、1/3吧。记得下方点赞、关注、评论，我们这边会第一时间给大家回复，谢谢 ，Thank you。